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新北市教育局举办时尚春电台的比赛。今年特别增设一个国际创意造型设计组，采用新住民母国的文化来展现东南亚的风格。有真侪新住民来参加比赛，市长侯友宜嘛来派着学生所设计的邮便书的牌影，行入春电台，就是要来听学生的设计。 睇牌啊，行大步，自信的表情，卡梅拉嘛切切切翕袂停。新北市长侯友宜欢喜甲观众比赞，这场活动就是要支持学生啊设计作品。可以说是纺织的重镇，尤其新北市的技职教育，以及包括我们科技大学，不管是在我们的艺术设计、家政、创新理念。 不断的去带动整个产业的蓬勃发展。新北市举办第6年的时间秀，今年特别有国际造型设计组，主题是新住民母国文化有东南亚的风格，请真侪新住民参赛以外，上互大家注意的就是这位只到6岁大细汉model，6岁就跨出伸展台。 越南新住民的囡仔蔡小梅行伫咧台顶打真在，穿一束红色越南传统衫，到达创意设计，高追个实行。天的就是练习的拍影片，然后会照一下镜子，找哪一个方向啊，哪一个脸的角度会好看一点。 参赛学生杨宣辉头一摆行秀就得奖，规人心花开。唔但是摕到行秀的奖项，整个技术嘛同款摕到服装设计项目的第1名。非常的感动，就是觉得那么多时间的努力非常的值得。用家己的双手和创意编织家己未来，比赛唔但展现多元族群合作的精神，嘛有学生啊精彩作品，有机会去外国人领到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